藏獒和它的同伴熊猫都是中国的国家象征。天朝人民真诚地相信，这些神圣的动物必将给他们的主人带来健康、成功和繁荣。注意，我是一只非常危险的狗，他们称我为一名出色的野生动物防御者。喂，你干嘛用那样的眼神看着我？你不相信我？我同意，我看起来还不吓人，但给我时间成长，你就会看到我的能力。藏獒曾经是世界上最昂贵的狗。藏獒是最古老的工作犬品种之一，甚至可能是最古老的。科学家声称，藏獒品种已有5000多年的历史。这些狗是西藏寺庙的守卫，也帮助喜马拉雅山脉的游牧民。它们可以防御熊、狼和雪豹等野生动物。雪豹勇敢无畏，行动悄无声息，狡猾聪明，深受藏族人民的崇敬。根据喜饶喇嘛的故事，在西藏，雪豹也会攻击狗。据说，每当豹子出现在村庄附近时，狗每晚就会消失。然而，在藏獒中，也有个体能够公平竞争并击败雪豹。由于该地区地理位置偏僻，这些狗的血统得以保持纯正。西藏是一个有雪域高原和绿色山谷的地区，它位于中亚喜马拉雅山脉的北坡，南面是白雪皑皑的巨大山脉，北面是几乎无法通行的沙漠，与世界其他地区隔绝。这些都是强大而强壮的动物，能够承受恶劣的气候和艰苦的生活方式。它们是少数能够适应极高海拔低氧水平的哺乳动物之一。从古代第一次被提及开始，这个品种就一直被神话和传说所包围。亚里士多德、马可·波罗以及许多其他作家都赞扬藏獒的自然力量和威力，包括身体上的和精神上的。就连藏獒的叫声也响亮而低沉，就像响亮铜锣的声音，被认为是一种独特且备受推崇的品种特征。许多犬类专家认为，藏獒是獒犬族所有犬种的祖先。这些是斗牛犬、全狮犬、圣伯纳犬、罗威纳犬、中亚獒犬、高加索牧羊犬、坎高犬和许多其他。想象一下，所有这些狗都是藏獒的后代。其中一项证实是，3万只獒犬是著名的成吉思汗军队的一部分。在征战期间，他们与当地的亚洲和欧洲犬种杂交，这使得人们有理由认为他们在某种程度上是阿拉拜犬、藏獒犬、班哈犬、高加索牧羊犬等的祖先。藏獒被认为是本土品种，它是少数几种每年产崽1次而不是2次的本土犬种之一。即使在比其自然气候低得多的海拔和温和得多的气候下也是如此。这种特性也存在于野生犬科动物中，例如狼和其他野生动物。由于高温通常出现在深秋，大多数藏獒幼犬都是在12月至1月出生的。藏獒是一种体型巨大的狗，胸部周围浓密的毛发类似于狮子的鬃毛，给动物带来了额外的视觉体积。它就像盔甲一样包裹着獒犬的身体，保护它免受狼和熊的咬伤。无论是在炎热的国家还是寒冷的国家，它们都感觉很舒适。它们厚厚的皮毛可以防止霜冻和过热。此外，在脱毛季节，狗会掉很多毛，这就是为什么狗的外观在冬季和夏季会有很大差异的原因。它们骨骼强健，身体和肌肉发达，耐力强，能够在山区长途跋涉。
藏獒的颜色有着神奇的意义，胸前的白点是勇敢之心的象征，眼睛上方的光点是另一双眼睛，可以让狗看透人的灵魂，看到他们的好或坏的想法。成年藏獒的体重一般在90至130磅之间，肩高60至77厘米。但让我们回顾一下该品种的历史，它在20世纪濒临灭绝。西藏曾被英国占领，然后又重新融入中国大家庭。战争导致6000多座修道院被毁，守护修道院的狗也全部死去。一场人道主义和经济灾难开始了，人们没有东西吃，他们想尽一切办法除掉剩下的狗，因为他们根本没有东西喂它们。藏獒一度濒临灭绝，他们被尼泊尔国王马亨德拉所救。根据他的命令，大量藏獒被从西藏带到尼泊尔，开始繁殖藏獒种群。从那时起，由于游客的缘故，该品种开始传播到欧洲和美国，饲养者继续在那里饲养部落本地的藏獒，直到2005年，藏獒才回到了它的故乡。事实是，那一年，中国政府取消了私人住宅和公寓养狗的禁令。随后，中国版藏獒开始诞生。如今，藏獒已闻名世界，因为它是最昂贵的犬种之一。对于中国人来说，藏獒已经成为奢侈和威望的象征，堪比古董或昂贵的汽车。当时，一只中国血统的小狗的平均价格为8000美元，最高纪录保持者是一只藏獒小狗，于2014年在中国的一次展览会上以190万美元的价格售出。当然，并不是该品种的每只狗都这么贵，但这并不是个例。2011年，一只名叫大飞剑的小狗以150万美元的价格卖给了一位中国煤炭巨头。它的特别之处在于，年仅11个月大时，体重就已达80公斤，而且它的皮毛颜色是红色，被认为是最美丽、最稀有的颜色。真的有人愿意花如此高昂的价钱，只为了拥有一只可爱漂亮的狗吗？不完全是。这些极其昂贵的狗被视为中国精英阶层财富和地位的象征。该品种曾被用于狩猎，有传说称它们有狮子血。中国藏獒之所以价格昂贵，是因为它们有独特的外貌。首先，它们的体型非常大，体重可达115公斤甚至更重。其次，藏獒最可贵的特征是其头部周围雄伟的鬃毛，形似狮子。这是其他犬种所不具备的。獒犬颈部的毛比身体其他部位的毛长得多，厚得多。因此，如果您想要一只像狮子一样高贵的宠物，可以拥抱它，那么藏獒就是您的最佳选择。当然得从小和它建立友谊。然而，中国版的藏獒与原始藏獒只有远亲关系。中国藏獒的皮褶较大，毛发较长，颜色也较新。除此之外，它们还存在呼吸问题，关节和骨骼承受着过大的压力，这导致它们的寿命比当地人短，只有10到13年。本地犬体重较轻，外表也不那么但更适合在山中工作，寿命可达16、18年甚至更长。原始藏獒的拥护者认为，为了获得中国版本的藏獒，需要在藏獒中加入那不勒斯獒、英国獒、西班牙獒以及松狮犬的血统，但并无任何文件证据证明这一点。很有可能在藏獒进化的某个阶段，发生了变异，导致了红色和白色色彩的出现，以及前面提到的其他差异。而中国人所做的只是选择这样的狗，并继续繁殖它们。也就是说，它们很可能没有与任何其他品种的血统混合。从本质上来说，这是一种平静、内敛的狗，也许是少数既能适应家庭生活，又能完美守护家园的犬种之一。在其他宠物中，獒犬始终占据主导地位，除非它们一起长大，然后狗就认为它们是自己群体的成员。该品种的主要特征之一是清洁，有时类似于猫，并且不依赖主人。
数百年来，该品种一直被培育用于保护畜群和作为家庭守护者，价值在于作为夜间守望者，阻止潜在的掠食者和入侵者，并整夜对不明声音吠叫。它们经常在白天睡觉，这使得它们在晚上更加活跃、警惕和专注。遗憾的是，目前绝大多数藏獒都是展示犬，并没有专门培育出工作犬。这些狗没有经过测试，也很少参加猎狼犬锦标赛，而且它们肯定不会因此成为冠军。因此，将它们的力量和战斗能力与中亚或高加索进行比较工作性简直是荒谬的。显然，藏獒不是他们的对手。展览藏獒太慢，太笨拙了。他们也比他们的工作伙伴更加友好。他们从小就被培养与人和动物沟通的能力，使他们成为完美的朋友和伙伴。而他们非凡的外表会在街上吸引人们的注意和钦佩。他们作为警卫的基因并没有消失，因此他们在保卫自己的领土方面做得很好。藏獒和它的同伴熊猫都是中国的国家象征。天朝人民真诚地相信，这些神圣的动物必将给他们的主人带来健康、成功和繁荣。感谢收看兔哥宠天下，继续给大家带来精彩的节目。